一连两场的参拜活动，就是希望双北的血亲能为这个来祈福。今天最重要的是祈福全民平安啊！今天是观音佛祖的圣诞，那不管在我最熟悉也是对我帮助最大的我们竹林山观音寺，或者是等一下到万华龙山寺，都是一样祈求全民能够平安。这些都是最等于香火鼎盛的庙宇。早上那个内湖区又传出停电的消息，然后台电说是鸟类筑巢，那不知道你们3月3号的大停电是基层员工的错。上个礼拜高雄大停电，听说是松鼠的错。那昨天晚上内湖大停电是鸟类的错。反正千错万错都不会是民进党的错，也不会是苏院长的错。难怪年轻人工规工诶，就是真的是规工诶。那台湾要有稳定的供电啊，又有干净的能源。这是全民的期待。如果规工诶都是停电，规工诶都是污染，那民众怎么受得了？那千错万错都不是政府的错，都不是民进党的错。那到底我们还有多少鸟类？所以我就叫叶元志不要那么乌鸦嘴啊！每天什么流行停电中心，这个礼拜可能又会有这些发生。叶元志赶快去忏悔。今天联合报的民调，侯市长他满意度90%，然后排名第一嘛。那我们想问说，他现在都没有谈要连任呢，那是不是说主席要跟他来讨论一下？我相信我们不管是侯市长，不管是卢市长啊，我们每一位都是对于民众来讲都是满意度非常高。其实不止我们六都的这两位市长，我们县市长也都是满意度非常高。那我们现在大家都一步一脚印，而且我们都有一个默契，现任的市长不用这么几个提名。那我们针对比较困难地区的啊，包括南部地区的，我们可能很快的就会展开相关的提名作业。对于比较稳定的，我们这些连任的，那我们就是以市政工作为重。那主持人问一下，因为王宏议员有说，就是希望您跟柯市长可以一个选台南，一个选高雄，您怎么看？我们南部像台南，我们有两位优秀的同志，我们很快的就会展开提名的作业，大家拭目以待。那双北的加权好像不同调，也有人觉得这样好像有点不公平。我们有一个统一的作业的标准啊，现任的议员有现任议员的保障，然后对于新任的年轻的，我们多给他加权，多给他鼓励。那当然，各县市也可以针对于各地的情况，对于一些优秀的、对党有贡献的，虽然不符合年轻人加权，可以做一些因地制宜的作为。但是唯一的重点是多给年轻人机会，多给新人机会。我们这些资深优秀的议员都很好，但是我们要给年轻人一些机会。好，好，谢谢。